庄园提供给我们住宿，我们在这里住了2天，很开心，很舒服。在小琉球岛上玩的也很开心。如果有机会再来的话，我们还会选择这里。拜拜，谢谢，拜拜。我们现在就离开轮廓庄园了，在小琉球岛上的2天2夜啊，非常开心的还是。我们现在还有一个项目，跟着我们一起去体验探索拉美玻璃船。原住民在休息啊。谢谢你啊，我们今天要坐玻璃船，现在到了探索拉美，我们进去看一下。欢迎光临。哇，很有缘分。很有缘分。今天你是我们的哦，对，太好了，太好了。昨天我们在车上说讲解非常专业的那位导游兼司机师傅，结果今天是我们的导游，很巧。能陪伴各位了哈，我们来做深度旅游哈。小岛上距离我们本岛只有8海里而已。小琉球从海底冒出来一个珊瑚岛现在我们进入我们的环岛行程哈。现在我们屏东在下大雨东港看不见了，来那个是高雄，有没有看到高雄大楼？有。琉球的精神支柱花瓶野，岛上的地标是我们岛上最好的什么？浮潜带，每个人都要去那边拍拍照，因为是岛上的精神支柱，每天要承受我们的惊涛骇浪堪称岛上的精神支柱，满到上顶端，所以现在浮潜是最好。你看现在，你看都在烫水饺一样，你看很多好，那个各位，我们往歌章里下去看那个。来，现在我们欣赏海底。来。现在我们所看到的大部分都是利息龟。我们岛上的海龟最多就是利息龟，再来是永带帽。你看，这是正确姿势，趴着看，因为我们坐的是半潜式的轮船，所以现在的这个舱是在海底的，透过玻璃可以看到行走的海洋世界。现在我们小琉球的保护的乌龟保护的非常好。我说实在，我们岛上的居民牺牲很大。为什么牺牲很大呢？因为我们岛上是捕鱼起家，我们现在捕鱼不能用渔网了，北方渔网不能用渔网了，不能渔网打进，只能用钓的，用钓的，因为要保护这个岛。用渔网会把乌龟踩死掉。把海底珊瑚全部都踩死掉，所以我们不能用渔网打进不能用渔网打进这2个阿伯都很好的，导游阿伯很细心，这个船夫阿伯一直在帮我们找海龟，也很好，很随和的老人。船上有往前看。有一只大海龟在天的时候，你看前面的我那只，这是绿蜥龟。我们看到绿蜥龟，它的头是圆形的，有没有？它整个身上是八卦形的。玳瑁就是上顶端有鱼鳞，头会尖尖的。对，然后我们的船是双引擎，然后我们海龟头罩才不会打到海龟。船那个脚会有保护罩，不会打到任何海龟，对，那很好。来，小心走小心。从下面上来，好大的雾因为下面温度很低，上来之后温度它会出现一个很大的雾。来，站菜海后就不会晕船了来，慢慢来。这边走。来小心，来往前走。
手可以哈。那如果说你想坐的话，再坐往后面我们的海洋牧场。你看一下我们这个岛，整个根本没有什么土壤，所以全部都是以珊瑚礁岩形成的啊。所以早期这个岛在海底深度非常的深，它是地壳变动，造山运动才急出水面，所以它挤压的时间上来的话，已经好几千万年了。人家有常常说有6000万年，我说只有这么久吗？所以我无法去考究到底小琉球从海底冒出有多久，因为它是一种地壳变动挤压上来的。所以在岛上最早清朝时代以前，就是因为这个岛就有住过人了嘛，所以这个岛到底有多久，没有人知道。OK， 这个不是卖的，就是让大家吃的。坐船的话，刚下船的话，很兴奋，但是坐了大概没有超过半个小时左右，你会感觉有点晕，但是超过半个小时以后，你就感觉不会晕了，你就习惯了。我们现在出来已经半个多小时了，明显的这会儿也特别的晃，李文林同志已经有点开始头晕了。离开这个地方就看不到金涛骇浪了，所以我们现在放在我们的金涛骇浪就是我们洋流跟洋流的交汇点现在晃的幅度非常大。你从什么？尿。小宝宝有点晕了，这个老婆就给他一些东西，让他缓解他的。大宝宝也晕了，超哥送来了冰红茶。会缓解很多，真的，刚刚都说不出话来了，现在都能说话了，一下子精神。整艘船只有我自己晕船，这是为什么？谁能告诉我？是不是因为我拍摄的原因啊？我们这次是想双机位拍摄，所以我一直在拍摄。但是刚才好晕啊！这个故事告诉我们 ，YouTuber 不是那么好当的。又回到了岗位。这是我们的爱好，所以我们不会觉得辛苦，我们会很乐意和大家分享我们的旅程。在此祝各位旅途愉快，大家身体健康，事事如意，感谢各位谢谢。欢迎有机会再来莅临这个小岛昨天我们深潜，小朋友没有参加，所以他没有看到海底的那个世界。今天他通过这个探索拉美的玻璃船，半潜艇在下面看到了海底的世界，这和在海洋馆绝对是不一样的体验。谢谢。慢走有机会再来谢谢。拜拜。谢谢。再见。谢谢探索拉美给我们提供了这次半潜艇的行程，很喜欢，谢谢。谢谢。拜拜。也是说，从这一刻起，我们就正式的和小琉球再见了。拜拜喽！希望有机会再来玩。谢谢美女教练，带我们体验潜水。谢谢民宿的老板，让我们住在轮廓庄园。谢谢拉美，让我们体验海下之美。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拜拜。再来玩。